先拿个魔抗。夜幽，谁知道还能不能递得到那个夜幽天选之人了？上把不有天选之人蛇女吗？而且现在瑞文都没有人玩，你知道吧？关键是，他没有人玩都，没有人玩，你就不会被卡牌，你知道吧？你的瑞文就一定能递得出来。这个阵容没有天选，差点劲。上来得天选一个这个维恩啥的，还行。这卡牌上来就给我升了卡牌，升也行吧。主要看给什么装备吧。哎呀，真闹心，真累，真是服了，真是气呀，真是操了，真是头痛啊！这个九星红，我操了，怎么九星红没干过呢？啥都干过了，九星红没干过，哎，真是头痛！我操，两个劫。这卡牌一开始卖了好了，还能余出来一个小卡牌，不过我们也不亏钱，没关系。装备应该是不能再给了。这把没有天选之人。这能有东西搭配上不？不行，好像上个厕所啊。不行，不能那么上，这么上就赢了。这把三国挺多的呀，但是我一个都不拿，我们必须得输啊！这个必须得输，现在不输不行，前期必须得输，输了拿装备，因为现在装备不好。这把上来这种破装备不一定能有人玩劫，所以我们玩。啊，小法师已经有了啊，咱们来个劫这把。连败四块，弄个三福星输，我把你放上去当福星的，还三福星的，搁哪呢？哪有福星啊？
操了，又来了，给我拿去。来了，这回音来了，给的不错啊。哎，我应该上个皎月好了。哦，不对，上皎月也不是刺客，没用。哎呀，上寡妇好了，上错了。拿女神泪，如果没有女神泪，我拿个攻速，我们把维耶卖了。这把的女神之泪一定很抢手。这是个玩劫的，让他玩。我们先上两夜影加两斗士加一个灵魂莲华夜幽啊。如果来个猩红之月，可以先上个猩红。这俩都升了，先把这个上了，这个撇了，上个斗士，这个也撇了，劫先留着，皎月可以。到底是上寡妇狠一点，还是上魏狠一点？我们好像不是那么很缺虚虚啊，是不是？缺点肉吧，这缺点肉，缺肉啊！现在上茂凯，上个魏，我告诉告诉他，我也要玩劫，哼！我告诉告诉他，我也要玩劫，哎，你给我小心点。我们这个阵容一胜一败不要紧，主要就是我们掉血别掉太多。一胜一负其实不要紧。正在觅食，皎月撇了，这个撇了，升级上卡牌，维音换蜘蛛，斗士哪都有，喂一会儿再上。我们主要是猩红得先要。先给寡妇安排一首女神之泪，这银马这么猛，我操，这银马怎么猛成这个样子。哎呦我操，这把的劫好顺呐。这把的劫真的是有点顺了，狐狸都来了，但是没用，我们要不起。我们已经有了灵魂莲华夜幽的 VN 啊。
女神乐，不要了狐狸。刚才瑞文科技枪好像效果不错，我给他上了吧。哇，闪避了凯南啊，他也闪避了，但没用，被我重锤砸死。这个维加蓝 buff 已经有了，卡牌蓝 buff 也有了，他们俩都有蓝了，这家可能少个蓝 buff 啊，可能少。维恩还不卖，哼，不卖，你都不知道我玩啥，你让我卖什么维恩？科技枪不行啊，上把科技枪效果也还可以，其实上把科技枪可以的，就是上把没升到三。这把没有锤石，锤石少了点。哇，这是传说的福星吗？坚决不能让这福星赢啊！给我电，给我盾，漂亮！坚决不能让这福星赢啊！谁赢都行，福星赢不了。还敢玩福星？关键是还是个连胜的福星，我操，没有女神之泪，哎呦我操，我这个真是服了我。拿个贵的吧，攻速有，大剑有，大棒有，魔抗有，腰带有，锁着甲有，就没有女神之泪。哎，你看着没，就没有女神之泪。哎，我算是发现了，就是故意的，纯他妈是故意的，这就是。啊，没有全套，对，还没有全套，没有全套跟女神之泪。哎呀，我水银都可以不要，我科技枪也可以不要，但是蓝 buff 必须得要，
绿文必须得要蓝 buff， 下波选秀再说吧。没办法，造化弄人呢。现在我还有60滴血，我不一定能扛得住啊。再把七银口成型，直接拉七啊！这枣子哥上线以后还赢了呢，这枣子哥，枣子哥挺猛啊！锤石来了，进换个蜘蛛吧，是不能厉害点，要不然没伤害呀、啊。进换个蜘蛛，哦，进换蜘蛛没有盾了，我操！哎呀，换派克好了。没盾了呀，这万一输了，这不醉人了吗？这能不能让我白嫖个绿文了？还能不能嫖一个怎么样？嫖一个不行吗？这看看狼哥能不能救命，给个女神之泪。怎样的战斗在等待着我？说啥啥来呀？没有办法，说啥啥来啊？奈斯，漂亮，无敌了。升级，鸡狼哥看见这东西没有？看没看见这个东西？给我来一个一模一样的啊！一模一样的，一模一样的这个东西，漂亮，狼哥，爱你，爱你，漂亮，狼哥，狼哥。果然是自己人呐，狼哥。我随时的亚当尼，我会让他们知道坠落的感觉。狼哥，狼哥，是是是，是狼哥，错不了。我这把血特别多，我这把58滴血我就递到瑞文了。游戏结束，兄弟，游戏结束。哎，上把我拉没拉八？有人知道吗？还是这个狠一点，莫干辣先不要了。上把我拉没拉到八级？好像拉了是吧？嗯，我上把拉到了八级。我们再来探讨一个问题，你说这个瑞文到底要不要给帽子呢？还是说科技枪也能用？就这么地儿了。
没有帽子的瑞文大招打439 585，上把拉巴呢，我这把也拉吧。科技枪有什么用？科技枪可以起飞，可以那个护盾，给护盾。护盾生命值最多可以达到400点生命值，不算很高吧，但能多给个盾差不多。原来我护盾是400，那么如果我要是有个科技枪，就可以有800的盾。二级的瑞，这把可能不太好打，这个小法师有点吓人呢。这小法师，他的小法师装备太好了，我操，有点打不动，我估计打不过这小法师。打不死，没有三星瑞文打不过这小法。这个人现在是比较克我们的，他有个龙爪，他居然不要蓝 buff 吗？哦，要蓝 buff 了。我得整个鬼叔了。先拿个魔抗，还能合个灵风。莫甘娜可以克制，所以要拉巴吗？不要大棒了，科技枪我就行，可以用。够用，能不能再让我嫖两只绿纹出来，或者嫖个蛇女莉莉亚的都可以嫖嘛，随便让我嫖一只。鬼叔可以合，给了吧。进夫上去拿鬼叔，他的瑞文都二了，他是啥阵容啊？这波应该是输了，我估计。啊，没输。这滑板鞋没有扎到25根毛吗？滑板鞋可以杀瑞文啊，只是护盾这是。可以拔他死，可以。先让我嫖一只蛇女，先上一个蛇色。进夫不做仰卧起坐了吗？做呀，他能不做吗？精力旺盛啊，旺盛精力，这应该是一个劫。这波输了，这波打不过，因为我的瑞文还没有升到二星，如果升到二星呢，他就是弟弟了。目前打不过他，没到二，到二就无敌了。我会让他们知道坠落的感觉。
上个莫干了。随便给，给什么都能用。该提升我们的质量了。差一只绿纹，饮血剑，这家质量还不错啊。给个绿纹吧，求你了，给不给锤石的已经无所谓了，蛇女儿也无所谓了，给个绿纹吧，大哥，漂亮。差一只莉莉亚，还他妈的。没事，先拿着莫干蜡凑合用。法强差了点。伤害好低哟，伤害有点低，伤害不够，差个莉莉亚。或者下波选秀直接来灵魂莲花夜游。老头不能要，战斗在等待着我。我们这不用站一块儿啊，放最后这锤石给点盾，先让腰子上去扛一扛。打不过，不过有莫干蜡这波，不知道能不能打得过啊？有莫干蜡，能打过，行，这莫干蜡行啊，给我拿下，给我再见，起飞！这莫干蜡行啊，莫干蜡，不行，咱不要这小猫跟芬女了。小猫分女换一手，我估计我拉九应该不太现实。锤石，我给腰着拿点装备。哎呀，被拿走了。这样啊，锤石咱不要，咱要个龙刀，给他俩，给莫干蜡俩龙刀，其实狠呐、啊，莫干蜡。给莫干蜡再来一个吧，应该给莫干蜡。没有莉莉亚，
很难受。600的护盾，800的伤害，1000点护盾，哎呦，三星凯南，但应该问题不大，他装备都没上，这有莫甘娜应该问题并不大，除非他凯南把我绿门给我秒了，但我估计凯南现在这个质量吧，凯南这个英雄现在这个质量不太行。我维恩不能换，我没办法换维恩，我现在要莉莉亚，我不是要换维恩，你老让我换维恩干什么玩意儿呢？那他妈的天选之人的维恩，你换他干什么玩意儿？一会儿来莉莉亚，你干瞪眼儿啊？不上六个了，硬换呗，老让硬换。这波只要莫甘娜放出来技能，应该就能赢。这瑞文为啥不动了呀？我操，为啥瑞文不动了呀？这被控制住了！哎呦我的妈耶！这个倒数第一，倒数第一还掉了我点血，哎呀，我真是吐了。缴械了也应该放技能啊，缴械为啥不放技能啊？眩晕咱就算了，你这缴械干哈不让放技能啊？这哥们是天选宗师吗？天选妖子吧，啊，天选刀锋。差一块。条毒蛇，锤石跟分女应该是没有了，我估计。三秘术凑合用吧，这个莫甘娜我觉得还挺关键的。六个跟四个会有质的提升。瑞文给我坚持住，瑞文给我坚持住，操了，瑞文又没坚持住，别死，哎，是吧，看来还是得冒着，我发现那个科技枪啊不太行，又没坚持住，操了！我再来一把。今天糖糖别人不玩了，我今天就必须得瑞文他吃个鸡儿，这个瑞文不吃。